艺人白敬亭在夏日毕业歌会为毕业生献唱歌曲《孤勇者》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却口肉。没想到拍摄当天气候不佳，直接毁掉一双新白鞋。Come on, baby。年轻人白鞋，不会今天就。休息中，白敬亭狂之路歌曲《爱你》，甚至直喊九零年后没有男生不会跳的吧。九零后男生不会有人不会跳《爱你》。Hey, what up, Sandy? Yo, yo, yo. 爱就是有我常缠着你，空白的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空白少说一点，想陪你不止一天，多一点，让我心甘情愿爱你。此外，看似帅气的拍摄，实际上超狼狈，接连毁掉两把伞，超爆笑。哎呀，我都没美术，刚刚就跳下那个退退退。孤勇者了，干！真孤勇啊！你只帮一会儿。밤에누군가와함께있고싶어져요